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历史冷知识。今天咱们聊个生活化又超有意思的话题：古代人没有冰箱，他们到底怎么保鲜食物的？别小看这个问题哦，冰箱是20世纪才普及的电器，但人类几千年来一直在吃肉、喝奶、酿酒。夏天那么热，食物不放坏吗？古人可是想尽了花样，甚至有的技术放到今天，依然让人拍案叫绝。今天我们就穿越回古代一口气看看，从天子到百姓，从寒冬到盛夏，古人是如何用脑子代替冰箱的。一天然冰箱，地窖与冰窖。我们先从最直观的说起，天然冰箱。中国早在商周时期就有人挖地窖储藏食物。地窖有2大优势，一是深埋地下，温度低；二是湿度稳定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夏天在地面上热得要命，但你钻到地窖，里会有一股凉风扑面而来。而到了秦汉时期，冰窖技术已经相当成熟，《诗经》里就有“2之日凿冰冲冲，3之日纳于陵阴”，意思是冬天把冰块切好，春天就能放进冰窖储存。黄家汇在立冬前后，把厚厚的河冰切成大块，搬进专门的冰窖，夏天取出来降温保鲜，甚至做冰镇饮料。唐代长安城的冰业很发达，不仅皇帝用冰，富裕人家甚至酒肆也能用上。夏天来一杯冰镇的甜酒，绝对是大唐版的冰可乐。2盐渍与腌制，除了低温，古人另一个大杀器就是盐。盐能抑制细菌繁殖，所以腌肉、腌鱼、腌菜在古代随处可见。东汉时期的《四民月令》就记载了，农家冬天杀猪后要用盐巴把猪肉擦一遍，然后挂起来封钱。这样做的腊肉不仅能放到春天，还有独特的香味。在北方，家家户户会做酸菜，先用盐杀青，然后放进大缸里压时，倒点井水，发酵后不仅能放很久，还能补充维生素，预防冬天缺乏蔬菜。古人还会把鱼腌成咸鱼，有的地方甚至会先腌后晒，变成硬邦邦的钱货。这种鱼在南北贸易中是大宗商品，因为保质期长运得远。3烟熏与封钱。烟熏是一种带有香气滤镜的保鲜方法，比如东北的熏肉、云南的腊肠，都是先用盐腌，再用松木、柏木等木材慢慢熏。前烟里的物质能抑制细菌，还能让食物带上独特的风味。草原上的蒙古人、满人也会封钱羊肉、牛肉做成肉干，这种肉干不怕坏，带着走1个月都没问题，打仗时特别实用。清朝时，八旗兵远征会随身带封钱肉，直接啃或者煮汤都行。4. 糖渍与蜜饯。在没有冰淇淋的年代，糖也是个保鲜神器。糖浓度高，水分活性低，细菌活不下去，所以水果用糖渍过后，不仅能保鲜，还变得甜滋滋。唐代杨贵妃就爱吃荔枝，但荔枝保鲜难度高，除了快马送达，还会用蜜糖处理，延长保存时间。明清时期，江南地区盛产各种蜜饯，比如苏州的糖莲子、糖冬瓜，不仅是零食，也方便长途运输。5. 发酵的智慧。古人还利用微生物化腐朽为神奇。豆腐容易坏，那就做成臭豆腐、豆腐乳，能放好几个月，还越放越香。牛奶不耐放，那就做成奶酪酸奶。草原民族的酸马奶就是这么来的。在沿海，鱼虾晒前后还会发酵成鱼露，虾酱既耐放又能增味。潮汕人做虾酱几百年来工艺基本没变。6皇家黑科技。到了宫廷，保鲜手段就更豪华了。宋代宫廷除了冰窖，还会用银器、锡罐装食物，因为银有抑菌作用。明清时，皇家御膳房会用冰箱银盒，银盒里放1层冰，再隔开放食物，相当于小型冰柜。还有更夸张的，乾隆年间，宫里有雪水冰碗，用冰水保持碗的低温，放的水果糕点能保持几个时辰的新鲜。7. 我们能学到什么？古人的保鲜方法虽然没有电冰箱方便，但靠的是环境、材料和智慧的结合。低温、脱水、抑菌、发酵几乎涵盖了现代食品保鲜的所有原理。
今天我们吃的腊肉、酸菜、蜜饯，其实就是古代保鲜技术的延续，甚至是它的美味副产品。所以啊，下次你咬一口腊肉或者喝一口酸奶，不妨想想，自己100年前的人可能也在做同样的事，只是他们没有冰箱，却依然能把食物变得安全又美味。